哎，这刚左转往前行驶过程中，车速越来越快，车身渐渐偏移，下一秒砰的巨响，先是重重撞上路边的变电箱，再撞毁消防栓，整辆车失控90度横躺在路边。消防栓断裂，水哗啦哗啦的不断涌出，宛如喷泉漫流到周遭道路、马路并小溪，现场一片狼藉。很大声的，砰的，他们去看，他车子已经倾斜了。事发在1号清晨5点多，在新北市树林正前街上，32岁的崔姓驾驶疑似精神不济，自撞酿祸，幸好只有手部擦挫伤，不过这一撞代价可不小，后续得面临消防栓和变电箱的民事责任，恐怕是高额的赔偿费用。应该是太快，他没看，撞到什么东西。另外，在新北市三峡，这名骑士连人带车重摔倒地，一路往前滑行，后方骑士发现紧急刹车，幸好没酿成二度追撞，机车倒在原地，竟然是碾到漏油打滑，原来是一辆硬引车油管破了，沿途漏油造成两人摔车。如果有就是有这样子的事情的话，就是可能会告知一下。事发就在台北大学对面，正在进行新北捷运3-1线工程，硬引车漏油导致两起摔车意外，其中一名护理师以为是水渍，放慢速度行驶，结果惨摔，一度昏迷。汽车驾驶人新台币1000元以上6000元以下罚锾，因致人受伤者吊扣其驾驶执照1年。驾驶遭其他用路人提醒后停车报警，最后双方和解撤告，不过开罚的违规罚则还是躲不掉。记者姚丽强、杜丽娟新北市报道。我是方彦迪，主播工作让我学习倾听所有人的意见，也要保留自己的判断。也许我们无法踏遍所有土地，但能从新闻里看尽每一道风景。我是方彦迪，请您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